魂穿武林世家被厌弃的配角废柴千金，唯有武功天下第一的父亲疼他入骨。可父亲刚去世，他就死在了反派帮手上。再次重生，他一心守护天才爹爹。不料男主们竟都转身执着于他。从濒死中醒来，就见爹爹哭红了双眼。他一时不敢相信，风光霁月兽万人追捧的父亲，竟在他床前哭成了泪人。以为身处死前回忆，他便扬起安慰的笑，轻声叫着爸爸别哭。亲昵的称呼让爹爹惊得忘了哭泣。毕竟随着他的渐渐长大，二人关系也越来越差。别说爹爹的惊讶，就连他的笑脸，他的最后模样。 女孩都记不起来，想到爹爹虽不知该如何跟她相处，但她都是真心待她。可她竟在父亲去世后才明白这点。为了不再死前留遗憾，她大胆说出了深藏心底的话：“我爱您。”直白的话语在男人心中开出数数繁花。正以为可以安心闭眼时，就被熟悉的薄荷清香死死环绕。力道之大，憋得女孩小脸通红。男人一直以为她恨她，却发现事实并非如此。对不起，我一直不明白你的心。在对方一叠声的抱歉声中，她这才惊觉不对，原来这并不是死前的走马灯，而是她重生回了孩童时期。那这一世，她能走向幸福生活？ 隔天就在市里的大呼小叫中醒来，与人一脸鄙夷的送完洗脸水就砰一声关门出去，隔着门都能听清的数落，让他明白自己真的重生了，还重生在丹田被废无法修炼的时候。作为百里家主的爷爷育有四子，其中的父亲是千年难得一见的剑术奇才，却某天在街边带回个孩子，声称这是他女儿，瞬间轰动了整个家族。未成婚的人竟然有了女儿，对父亲期望甚高的爷爷尤为生气。被恶意蒙蔽双眼的他，也以为父亲不喜欢自己，但幸好导致爹爹死亡的事件在十年后，这次他发誓要救下父亲。 于是百里练骨气，勇气来到爹爹门前，可到了门口又徘徊不敢进，紧张害羞，让小人儿欲抓狂，顶着红脸一遍遍告诫自己冷静点，我能做到的。舞进完就一鼓作气推开房门，立马引起了爹爹注意。他轻轻嗓子便害羞冲向男人，边跑边用甜糯的声音叫着父亲。本想卖萌撒娇，却出师不利，被竹简绊倒，摔了百米远。好在落地的瞬间被爹爹单手扶住，虽然有惊无险，但羞耻心也达到了顶点。挥舞着手臂要下来，却不经意看到父亲眼底的青黑，瞥向满地的医药古籍，原来是为了治疗他的丹田熬夜找方法。 顿时，他撇开一切，坚定伸出手，明显是要抱抱的举动，却让男人不知所措。见女儿甜甜笑着询问：“您不抱我吗？”他的心煞是快化了，生疏将女孩公主抱，两人却同时起了紧张感。一个是从没抱过孩子怕摔了，一个是几世为人从没被抱过。而一向内敛的爹爹首次絮絮叨叨叮嘱他注意身体，脸上不好意思的薄红还是被女孩瞧见，更加印证了父亲是爱她的。于是他乖乖吃药喝饭，不停被大夫诊治。短短几天，感觉就把世上各种珍贵药材吃了个遍。这天治疗醒来，就见父亲不在身边，疑惑询问。 便得到大夫一句：“三少爷真是的，做这种无用功。”说完便摔门走人。他明显感觉发生了何事，一路来到府邸中央，才听见爷爷回来的消息。爷爷百里霸阁是百里世家家主，手腕了得带领家族一跃成为十大世家之一。可想到前世爷爷回来后发生的第一件事，他瞬间惊恐。不顾一切得往爷爷住处赶去，只因今天发生的那件事会导致他和父亲完全被爷爷厌弃。艰难来到庭院，就听到下人们议论纷纷。恶意的话语没有让他停止脚步，毕竟他已不再是什么都不懂的六岁孩童。气喘吁吁来到爷爷院外。 就被一阵怒吼差点吓掉魂，震耳欲聋的呵斥声让门卫不敢出眉头。刚大劝着他回去，那是只有家族要职或被认可的嫡系才能进的房间，他当然不符合这些条件。但无论如何，他都要想办法进去。猛然一道熟悉的声音响起：“来人！”正是爹爹同父异母的姐姐百里一兰。见到女孩就厌恶皱眉，来历不明的东西也赶来这种地方。身后的侍女也发出阵阵嗤笑。而前世他很害怕姑姑，只要一见到自己，对方总会想尽各种办法斥责刁难他。后来他不满足于语言攻击，而是鞭打。曾经他觉得姑姑讨厌他是理所当然的。 只因他是武功全失的废人，可父亲死后，姑姑却幸灾乐祸。现在一切都会回到正轨，听此他才如梦初醒。原来兰芝玉树的天才爹爹才是姑姑痛恨极度的源头，因为你父亲回来，你就敢无视我吗？扭曲事实，故意数落他的不是，让听到的人误以为是女孩太傲慢。女人一贯的招式，他不再上当，以身体为由为无法行礼道歉。任谁看了都会觉得姑姑在欺负生病的侄女。可女人也很快找到破题点：你能一个人走到这里，看来身体好多了吧？如果说好了，便会自相矛盾；如果说不好，便会被姑姑赶走。但女孩也不是吃素的。 因为住所里一个人都没有，一句话就让姑姑惊恐。只因姑姑的亲生母亲负责管理家务事和下人，父亲住所的下人敢偷懒，就是因为他们的默许。他们认为只有爷爷不知道就好。可怎么办呢？房间的怒吼声不知不觉间平息，爷爷又是数一数二的高手，所以他一定听到了。而一开始姑姑就知道爷爷能听到，才故意挑事。可他没想到搬起石头砸了自己的脚，他威胁靠近别胡说。震耳欲聋的咆哮声就响起，你们都给我进来！爷爷巍峨的气势仿佛大山压得女孩喘不上气来，但父亲在哪呢？看清的一刻，他瞳孔收缩。 骄傲如月的父亲竟跪在爷爷身前，感受到他的目光回头看来，霎时女孩心间被密密麻麻的疼痛覆盖。可爷爷的吼声立马让他出戏。一来你来这里做什么？听此女人狡辩说着来请安，还不忘将女孩推出去。第二，快点！你爷爷请安，明显想用他顶上老爷子的怒。可女人愈想的风暴没有到来，反而是二人一行晚礼，老爷子便让女人先回去。想看好戏的他哪里甘心？尴尬笑着装听不懂一旁女人的哥哥百里一墨，急忙摇头示意他别多事。但已然洞穿目的的老爷子大怒：“你有资格进这个房间吗？这是百里。”
家族的人该有的姿态吗？恐怖气势下的女人赶紧跪地知错，女人的哥哥也适时帮腔，见老爷子依旧怒火难消，他这才心不甘情不愿告退。寂静氛围也让女孩忍不住紧张，只要她说错一句，她也会被赶出去吧。百里一摸的儿子百里明打破沉寂，关心女孩身体恢复怎样，四处走动不太好吧。他父亲也顺势关切她脸色苍白，伸手招呼她去他们那边休息。世人都说百里一默人善处事公正，说堂哥百里明也似大伯般良善，可经历过前世，他知道不仅姑姑高兴父亲死了，就连大伯也是为了争夺家产对父亲心怀不轨。而现在他如果傻乎乎跑过去找大伯，一定会激起爷爷的怒，可他还是举步往前，不是想找大伯，而是扑通一声跪在父亲身边，坚定同爹爹一起面对狂风暴雨。意外穿成废柴病秧子，却靠扮猪吃老虎坐上家族团宠，可为了救父亲重生的他不再装白痴，而这也是他首次在众人面前暴露自己的与众不同，惊得所有人都愣在了当场。一向厌恶他的老爷子都不可思议，明明才6岁的孩童竟聪慧到一个举动就化解他暴怒的危机。但百里烈，你知道你父亲为什么跪在我面前吗？女孩虽不知道，但听说在他来家族之前，父亲从未让爷爷失望过，这次应该也是因为我吧。一语就道破了真相，让老爷子也生出兴趣，直接吩咐侍从拿来宝盒。见此他瞬间什么都明白，那是千金难求的天命丹，想展示才华的堂哥百里明假意体贴，认为女孩根本不知道这是什么，提议就由他来告诉女孩吧。怎料百里烈直接出声拒绝，他知晓这是能让人起死回生的药，世间仅剩3粒，老爷子也是好不容易才得到一枚，可他儿子为了给女孩治疗竟向他讨要如此珍贵的灵药，你觉得自己配吗？男人刚想据理力争就被一只小手按住，女孩毫不畏惧直视老爷子，坚定吐出2字，我配，但我现在不需要。重活2世的他得到一个教训，就算他再点头哈腰隐忍退让，只会让别人更瞧不起他，甚至连带他天才父亲都被人贬低蔑视，今生他绝不会再重蹈覆辙。爷爷，我能问在场的各位一个问题吗？天命丹能修复我的丹田吗？瞬间场中一片哗然，引得父亲都低头沉思，因为他也不确定，见此就知道父亲也苦恼过这个问题，惹得他心中温暖泪水氤氲，只因前世父亲还是从爷爷那得到了灵药，可他的丹田并没恢复如初，但确实治好了身体暗伤。他安慰父亲自己没事，能跟爹爹待在一起就很满足了，一派孝心让老爷子都为之动容，但他还是把选择权交到儿子手中，感受到小手传来的温度，他沉默看了小儿许久，最终扬起苦涩欣慰又带着决绝的笑容，看得女孩心中惊涛骇浪，他已经知晓了父亲的答案，果然爹爹挺直如竹，坚定道，我的想法不变，身为烈儿的父亲就算只有一丝希望我也不会放弃。吓得女孩如遭雷击，难道他努力来到这里依旧不能改变他们父子关系恶化的源头吗？怎料预想的怒吼没有到来，老爷子头疼扶额，他儿子依旧是个倔脾气，听爷爷叫两人起来，女孩如蒙大赦，立马给爹爹发送我们回去吧的眼电波，他无比庆幸他们父子关系没有闹僵。乃至起身的一刻刺痛传来，耳边父亲的惊呼都仿佛远去，看着自己咳得满身是血，他有些恍神，这废柴病秧子体质他是真服了。昏睡中他又回到两人出狱时，他一身洁白，头戴面纱，斗笠如下凡的仙神，而他只是街边乞讨的流浪孤儿。如此皎洁如月的男人本该和他没有交集，他却将他带回，给了他万千宠爱，就连他卧病在床都寸步不离。爹，你怎么还不醒呢？穿到波云诡谲的武林世家，为守护父亲他扮猪吃老虎，结果竟收服一众疯子当团宠，见女儿为他吐血3公斤，一向温柔的爹爹罕见朝他发脾气，你到底为什么要来这？我不是再三叮嘱你要小心吗？从未见过的可怕模样吓得他只剩道歉，可面对老爷子的突然出现，爹爹依旧下意识将女儿护在身后，气得老爷子吹胡子瞪眼，这可是他的房间，他想来就来。听此一旁的女孩不淡定了，他居然住在爷爷的守白堂，这是连亲族都没有过的待遇。可震惊的不止如此，端汤药的竟是老爷子的得力属下，就连开药的都是皇室御医，他急忙感谢着嘴硬心软的爷爷，回应他的是老爷子的傲娇，转身，我可不想看到从百里世家抬个尸体出去。爷爷一走，二人同时松了口气，但父亲却嗓音低沉询问，为什么一直瞒着我？吓得女孩以为掉马，毕竟他隐瞒的事情太多，怎料父亲说的是侍从们怠慢他的那件事，他们没把你放在眼里，今天他是在众人面前晕倒，但想到女儿一个人的时候晕过去，他就一阵后怕担忧，立马要将侍从阳奉阴违的事禀告母亲，却遭到女孩的极力阻止，毕竟父亲不是当家主母所生，本就是奶奶的眼中钉，可显然父亲也知道这点，却还是选择直言不讳，只因他想守护自己，但他深知这是没用的。父亲，如果奶奶教训了侍从，问题就能解决吗？他们可能表面会有所改善，但他们真会意识到自己错了吗？处罚了住所内的侍从，那住所外的呢？在爷爷接纳他之前，这个问题是得不到彻底解决的。如此聪慧的女儿是他从未见过的。室外的爷爷也陷入沉思，而男人忍不住紧张询问，那你埋怨爷爷吗？哪知女孩毫不犹豫说不愿，只因爷爷生他的气是因为心疼父亲您。机灵敏锐让二人同时一愣，要是爷爷不生气才更奇怪，难道他要说来历不明又怎样，多个孙女也挺好的，惟妙惟肖的模仿惹得副官憋笑。可女儿自嘲的话语却让男人心疼，刚想说什么就被女儿一把抱住，柔声安抚，只要他努力，爷爷迟早会接纳他的。虽前世他们父子俩关系恶化，可父亲死后向来坚强的老爷子却红了眼眶，所以他愿意把爷爷往好处想。几天后他终于回到了自己住处，不似守白堂的侍从贴心照顾，这里他高烧90度都没人管，只能一遍遍陷入昏睡，却又被尖锐的嗓音惊醒，面对侍从的无理找茬，今生他不再隐忍退让。
玲玲是武林世家的千金大小姐，却高烧90度都无人管，就因为她是被领养的女儿，连侍女都敢骑到她头上作威作福。可重生的她不再忍让，被惩罚怎能怪我，明明是因为你自己偷懒。首次爆发的气势让侍女心惊，陡然出现的高管家却救了女人一命，送来琳琅满目的珍宝药材。原来这都是老爷子送给女孩的礼物，意在告诉众人孙女的背后还有她，并且拿来父亲求取的天命丹，传达小姐想怎么用都可以。此举让百里恋都懵了，这是前世未发生过的场景，而父亲也意外的没催促她服用。思索间门外传来争吵声，侍女唐琴抢了爷爷赏赐的礼物据为己有。见此她并不意外，前世这人就手脚不干净，经常在她耳边说着父亲讨厌她，爹爹送她的礼物也都被女人偷走。见女人又看中一块玉佩，冠冕堂皇说着这是她挨打的补偿。听此百里恋却很开心，果然不消片刻父亲来临，讲述老爷子送来的药材可以给女儿煎药，征求她的意见，毕竟这是爷爷送她的礼物。女孩并不讲究和父亲煎，还在意这些，但爹爹唐琴说让我把玉佩给她可以吗？她说我独自跑去爷爷那里，害她挨了打想要补偿，不顾女人的狡辩，装作无辜天真稚童，将侍女说过的恶毒话语做过的事一一抖落，气得女人惊恐大叫想让她住嘴。可一旁的爹爹却起了杀意，直接将女儿护在身后，阴森开口，虽然恋儿年纪小，但她好歹是你的主子，你怎么敢随意对她大声说话。由此也可以看出侍女们对女儿有多嚣张，见主子动了杀心，她吓得瑟瑟发抖，眼泪狂飙。可掌管侍从的老夫人刚对怠慢女儿的侍女们进行了鞭打训诫，此时她要是将人赶出去就是明着打老夫人的脸，于是她直接让女人罚跪七天，抱着女儿大步流星离开，势必要等过了这段时间将人嫩死。来到父亲住处的女孩却有些尴尬，只因爹爹已经来回转了365圈，生气侍女平常都是这种态度吗？又尔康手制止，不说她也懂，更不想女儿在一起不好的回忆，以后我不会再让这种事发生了。爹爹如此自责颓然的模样让女孩懂，原来父亲一直以来只是想着怎么救她，才忽略了对她的照顾。爹爹表达爱的方式太过生疏，好在今生她明白了，也只想和父亲过上幸福人生。门口突来的声音羞得她立马将手抽回，原来是属下来询问礼物放到哪儿。她刚想说药材放她这，其他放女儿住所，却猛然顿住，握着女儿的手手认真道，无论怎么想她都不放心。可后面的话却棒住了，一向清冷的她哪说过肉麻的话，爹爹的严肃模样让女孩如临大敌，有什么严重的事需要酝酿这么久，以后你就住在我这里如何？意料之外的答案惊得女孩大脑宕机，以为女儿不情愿，如同念经一般说了一大堆理由。见父亲没完没了显然停不下来，她红着小脸大声打断，我愿意。这下轮到老父亲悠悠棒住，反应过来后绽放如花般的笑颜，一把将女儿举高高，开心说着谢谢，又激动把女孩揽入怀中笑成憨憨。其实百里恋不太明白，被视为高手的天才父亲在询问他意见时竟如此紧张，不过他觉得心里暖洋洋，还有他温暖的怀抱都让他能开心一整年，不似二人的喜悦开心。姑姑快要气死，母亲刚处罚侍女几天，他竟然又处罚，惹得大家都在议论女主人管理太松懈，他这是不给您面子啊，您就任由他放肆吗？可千年的老狐狸丝毫不慌，不要轻举妄动。可姑姑担忧老爷子开始对百里恋关注，到时让他父亲当上了家主怎么办？可老夫人的破局也很简单，直接让女人将他儿子也带回来，有他们在的话，你父亲很快就会忘记那个无法习武的废人。魂穿无法修炼的废柴病秧子，为守护为宠他的天才爹爹，扮猪吃虎和死敌正面刚，可在外人面前杀伐果断的父亲却在他面前秒变小哭包。起初怕女儿无聊，便准备亲自教练宝识字，可前世今生加起来都过了10年，他怎么可能还记得，只得戳着小手手支吾说着没学过。怎料父亲安慰摸上他头顶，承诺从头开始学识字，时间多的是，惹得女孩一阵鼻酸。可感动没过几秒就只剩幽怨，像蚯蚓一样的字实在丢人，就连宠爱他的爹爹都绷不住笑了。感受到父亲的震动模式他十分心塞，但他没有放弃，反而又开始书写。可看清女儿的字男人呆了，纸上赫然是一纲二字，正是父亲的名字。等他兴奋转头求夸夸时，就见爹爹泪水如断了线的珠子般落下，哭包爹爹愧疚又心疼，我都没能一直待在你身边，但你却能最先记住父亲的名字。吓得女孩小大人般摸上爹爹的头，父亲您怎么因为这点小事就哭了呀，我以后一定经常写，而且写得比这更好看。真挚的安慰让男人一把将他搂入怀中，却十分杀风景道，但你不可以站在椅子上，多危险啊。一派搞笑温馨时，侍女来报老爷子请他们一起去守白堂用餐，却在男人抬头后亚麻呆住，对方这被蹂躏哭红的双眼是怎么回事？片刻后和父亲一起来到餐桌前坐定，练宝一脸端庄微笑，姑姑却是傲气蔑视。更重要的是他双胞胎儿子百里淼和苏优沃居然回来了，两人的姓氏不同是在姑姑结婚时便约定好的，这样便可以同时继承两大家族，野心不可谓不大。骄傲自大的双胞胎从前世就不待见他，但他奇怪的是他们出现的时间怎么提前了？场中没一个人说话，气氛正尴尬管家却突然出现表示老爷子找，听此姑姑气得咬牙切齿，无奈离席的爹爹只得警告看了女人一
眼，直接嘱咐炼宝，如果发生了什么事一定要告诉我。见女儿乖巧答应，他这才一步三回头，不放心离开。男人刚走，炼宝就被小恶狼盯上，问：听说你是一个废物，你的丹田被废，所以用不了武功，是不是？满满恶意全倾泻在一个小姑娘身上。可女孩没有生气，反而笑了。就算和双胞胎初次见面的时间变了，但他们和她说的第一句话依然一样呢。于是她出声炸道：这是谁说的？没脑子的弟弟脱口而出是母亲。反应过来后立即收声：这不是事实吗？你明明就是一个废物。不料女孩笑容更灿烂：我要告诉父亲。气得姑姑啪一声合上折扇：你竟然想打小报告，真没教养，街头长大的野丫头可真低贱啊。炼宝假装无辜小白花：可是父亲让我什么事都要告诉他呀。更加激起女人怒：你觉得你能安然无恙吗？你认为一刚会在家里待到什么时候？但炼宝轻轻理了理发丝，一脸漠然：关于这个问题我也会问父亲的。女人快气疯了，声音更大：有你父亲当靠山你很得意啊。突然出现的哥哥急忙打断妹妹话语：无语，这没脑子的妹妹是生怕老爷子听不见吗？但她十分有心机的大声斥责炼宝：你怎么能这样顶撞你姑姑呢？兄妹俩的同样套路女孩早有预料。一旁的堂哥为显示宽容大度，请求父亲不要和炼宝计较，说着温柔来到女孩面前，开心和她打起招呼，段数高了不止一两级。说完又将自家妹妹介绍给炼宝认识，对方婴儿肥的脸庞十分可爱，正是堂哥妹妹白丽丽。可小孩乃懂隐藏情绪，哼一声转头明显瞧不起女孩。双胞胎见到白丽丽欢喜冲了过去，对方一大家子的欢心温暖场景深深刺痛了独自一人的她，只能挺直脊背让自己看起来不在乎，心中却在盼望父亲什么时候回来啊。等到老爷子入席期间就只剩筷子碰碗的声音，而炼宝已化身小吃货乖乖被爹爹投喂。一片尴尬中，老爷子打破沉寂询问起家中孩子学习情况，得知儿子竟亲自在教炼宝读书，十分惊讶。他也趁此宣布京城有名的学者齐先生开办了书院，听此炼宝便知道是何事。刚开始大家不知道齐先生名满天下，后来随着身份的揭开，各地学子纷纷涌入了他的学堂，那里人才辈出是积累人脉的重要场所，而老爷子的目的便是送家中孩子去读书。炼宝呆了，这是一个绝佳的机会，可每天要上两小时的课让堂哥们炸了，借口练剑时间不够不想读书。武林世家更重视武功，但像百里世家这样的名门还要掌握六艺，于是爷爷耐心劝导：反正也不是一整天在练剑，余下的时间学习刚好。不料双胞胎心虚呐喊：他们一整天都练剑，从来剑不离手。太过夸张的谎言气得老爷子脸都黑了，姑姑也适时打圆场，说着两小只一直在努力修炼，现在已经快到神功第三阶了，引得双胞胎气气得意：神功一阶挥剑能斩断树枝，二阶能砍树，三阶能劈石，爷爷已是十阶高手，也是百里家族境界最高的人，而年纪轻轻的爹爹已是九阶高手，打破了爷爷最年少记录，是名副其实的习武天才。可姑姑却十分自得：要是儿子们在七岁达到三阶水平，就打破了一刚最年少记录，惹得女孩十分无语。可惜前世她还在时，这两人都没能进阶。爷爷也不多啰嗦，直接开始问百里明。男孩先夸赞这是跟良师学习的好机会，而后话锋一转，担心学习分心落后了武功。本来先开心了的老爷子被他的转折更是气得说不出话来，径直问起白丽丽。哪知女孩更离谱：我为什么要去学堂？让先生来家里不就行了吗？完全没听众人讲话内容和大小姐做派，将老爷子快气中风。百里一默急忙大声斥责女儿，吓得女孩可怜兮兮哭泣，不懂父亲为什么发火。不等矛盾继续升级，老爷子火大一锤定音：你们都别去了。无辜躺枪的炼宝如遭雷击：他想去啊，他想这辈子接受像样的教育好好生活，难道今生也没希望了吗？气头上的老爷子却被人叫住，没理对方的怒火，一脸淡然：您还没问炼儿的想法。瞬间几人神色各异，姑姑更是怒火暴涨，炼宝也被父亲这一招惊得直打嗝。一招重生后，炼武废柴逆袭成世家团宠，为助天才父亲重回家族中心，宅斗小能手的他果断出击。面对爷爷的怒火，他语出惊人：我真不知道爷爷为什么会生气。此话一出，姑姑幸灾乐祸，可炼宝却淡定挖坑：两位哥哥并不是不想去学院，而是去不了吧？他们不是要去闭关修炼吗？一句话就引起了家族地震。毕竟闭关修炼就是独自关在洞穴中，无人照顾，专注修炼的方法，时间长不说，饿了还只能食用难吃的辟谷丹。娇惯长大的二人能受得了这折磨吗？爷爷和父亲都在神宫第三阶去闭关过，那两位哥哥应该也要去吧？还流着眼泪查查道：真的好羡慕哥哥们了，这么快就要到第三阶了。不想儿子受苦的姑姑一脸尬笑，羞恼说着：你父亲可没去呢，只因爹爹的母亲生病，他只闭关了几天就出来了。可炼宝怎能不知？不过是达到目的的手段罢了。果然听完女孩的话，老爷子已经动心，直接就让双胞胎为闭关做准备，急得姑姑立马求情反驳。可老爷子也是同样年纪去的，只有小的时候境界更高，以后才能更顺利。一番话说的姑姑哑口无言，毕竟他12岁才好不容易达到第三阶段，虽足够优秀，但谁让他身边还有更天才的百里一刚，他做不到就让孩子们做吧，便心动让两小只去闭关。可双胞胎却不想吃苦，立马要求去上学堂，但炼宝明白爷爷的性格，只会二选一，要不就让孩子们都去上学，要不就都不去。他也算是成功将烫手山芋丢给了别人，便专心享用其美食，还不忘夹起一颗丸子给父亲品尝。父慈子孝的模样看得老爷子心塞，瞥见这边鸡飞狗跳的混乱场景与另一边的温馨画面形成鲜明对比，都是一个爸生的，咋就差别那么大？于是不爽找茬：是饿着炼宝了吗？他还是这么瘦。男人一边轻拍被吓得噎住的女儿，一边淡定
回答。看来今天的菜都很合恋儿的胃口。恋宝也扬声附和，哪知爷爷不按常理出牌，拿过来吧，我也尝尝是什么这么好吃。爷爷傲娇半睁着小眼瞧着脚边的人。恋宝乖巧挑了他觉得好吃的食物，笑得如花般灿烂。您不介意的话就尝尝吧，谁能抵挡浓雾攻击？老爷子立马红着嫩脸，口嫌体直，怎么给我端了这么多？说完一把抢过盘子，留下恋宝一脸懵。老爷子大口吃着掩饰自己的尴尬，边吃还要吐槽味道一般，却不忘体贴女孩，凶巴巴让他早点回去休息。惊得恋宝生无可恋，他还没吃好呢。而爷爷的宠爱也很简单，送东西，送到满屋都堆不下的礼物。看着堆成山的礼品，女孩百思不得其解。虽他知道爷爷就算很生气，也会把所有人都送去学堂，但他对自己这么好是他没想到的，并且还嘱咐老师要照顾他的身体，他心中无比感谢老爷子。那我应该要报答一下他吧，怎料计划是美好的，现实却差点让他吓掉魂。快穿成万人嫌的练武废柴，意外感化冷漠爷爷变孙女控，用蹩脚绣工绣了条四不像手帕来感谢爷爷满屋子的爱，借口上次有东西掉在老爷子住处，成功潜入了爷爷房间，本想偷偷放好一走了之。你在干什么？突来的声音吓得恋宝直接炸毛，惊恐转身，却导致重心不稳撞在了床沿上，病秧子体质立马袭来一阵眩晕，幸好被爷爷及时接住，一紧张就大声的老爷子无奈，你怎么吓成这样？可他越大声小恋宝就越害怕，傲娇嘴硬的老爷子无语，不是你像个小偷一样悄悄进来的吗？确实容易被人误会的举动让他真诚道歉，然而老爷子却被他整不会了，只得尴尬咳嗽一声放软态度，疑惑女孩是在找东西吗？这下轮到恋宝脸红了，抱着小包袱犹豫片刻，直接拿出里面的手帕递了过去，其实这是送给爷爷的，上面还附赠了张歪歪扭扭的感谢信。听爷爷疑惑，这是你绣的吗？恋宝立马开心期待，他会认出是绣的什么吗？结果老爷子都去怀疑这是别人帮忙绣的，伤的恋宝黏哒哒介绍这是兔子，却又猛然顿住，他虽绣的像兔子，但其实是花和蝴蝶，惹得老爷子更加怀疑是不是他亲手做的。恋宝只得转移注意力想告退，怎料被爷爷留了下来。你觉得你双胞胎表哥能到神宫第三阶吗？突来的疑问让女孩一惊，难道爷爷看出了他的目的？他还想挣扎一下，就我怎么知道呢？但不是你提出闭关修炼的吗？因为你从一开始就知道他们不会到达第三阶段，而老爷子十分清楚，女孩之所以提出闭关修炼是为了帮他，见目的都被洞穿，他不再隐瞒。因为我感觉爷爷想把哥哥们都送去学堂，爷爷会觉得他在嘲弄哥哥们吗？还是会更加厌弃他？可预想的斥责没有到来，老爷子反而十分不解，女孩这样得罪双胞胎不会好过，你丹田破碎身体也不好，如果他们要欺负你，你都没有反抗之力，而且他父亲也不会一直待在家中。傲娇嘴硬，你也别想让我给你帮忙。恋宝不确定爷爷是不是在担心自己，于是他大胆试探，可如果我不那么做还是会被欺负，因为两位表哥说他是不会武功的废人，就在父亲短暂出去的那么一小会，他们就已经开始欺辱挑衅他了。残酷的真相让老爷子待在原地，他想过女孩的处境不好，却没料到糟糕成这样，气愤自己女儿到底是怎么教孩子的，但同时恼怒女孩为什么不告诉他父亲，是想就这样算了吗？是的，因为这是我们之间的较量。他趁机提出请求，等我身体好了能有资格学习剑法吗？我想让自己变得强大，不受任何逆境的影响，随时都能堂堂正正的保护自己，出淤泥而不染，又有青竹的坚韧正直，简直和他父亲一模一样，让老爷子大为震撼。就这样玩闹一天后，恋宝困得睡去，等儿子来的瞬间，老爷子就开始暗戳戳炫耀争宠，被迫成为男主们的白月光，他却只想当天才爹爹的爹宝女，怎料傲娇爷爷也暗戳戳来争宠，是他主动来找我的，还拿出恋宝绣的四不像显摆，真拿他没办法，哪有送武者兔子刺绣的？可儿子除了惊讶竟没吃醋，显眼包只觉一拳打在棉花上，虽他将孩子们都送去了学堂，但感谢他的也只有恋宝一人，对女儿的善良贴心爹爹欣慰又骄傲，只说了一句他很好便不再多言，平淡反应却让老爷子不满，就这样真是个闷葫芦。其他子女都想方设法夸赞自家孩子，只为让孩子们讨得老爷子喜爱，看着正直又不会讨好人的儿子，看来不是他让恋儿绣的手帕，而是女孩自己要绣的，想到此竟忍不住咧嘴偷笑，奇怪反应惹得男人直勾勾盯着他，他这才尴尬转移话题，以后别让恋儿刺绣了，他的手应该用来握剑，便像承认恋宝身份的方式让男人一惊，原来老爷子心软了，他疑惑女孩知道自己母亲的事吗？可怜的恋宝一边吃一边困，无意识说着真心话，没人跟他说过母亲的事，但我又不是傻瓜，怎么会不知道我的母亲抛弃了我呢？懂事而坚韧让老爷子头次心中犯疼，实在控制不住睡意的他啪一下倒向桌子，却被爷爷大手拖住打起了小呼噜，抱着还在熟睡的女儿，男人礼貌告退，可看着二人消失的身影，他无奈叹息，这是你选择的道路，希望你将来别后悔。四是说恋宝想练剑的心，也在说儿子守护女孩的意，很快便到了上学堂的日子，可因为他身体原因，一老一少只许他每天上一节课就回去，怎料身旁传来阵阵喧闹，双胞胎们正拿着棍子戳树上的鸟窝，他本想不管不问，可还是解下坠着珍珠的饰品，跟来接他回家的侍卫耳语过后，对方便拿着首饰找上学堂小厮，见小厮收下珍珠点头后，他就知道计划成功了，果然对方朝还在玩耍的孩子提醒，先生马上就要来了，请各位回到教室等学堂重归平静，他才来到安然无恙的鸟巢下，里面是嗷嗷待哺的小小鸟，原来小姐是为拯救这些刚出生的小生命，睿智善良让侍卫大受震动，可终究还是有一只小鸟受难，侍卫刚想将它捡起，却被恋宝急忙制止，隔着手帕将它包住，只因不能让动物直接沾上人类气息，正想将它放回鸟巢，陌生的嗓音却响起，没用的，来人发尾金箍青树，一张脸很有厌世病娇
娇那位，衣着华贵，一看就身份尊贵，四目相对都在暗暗打量对方。还是男孩率先开口，他翅膀被摔断了，而断了翅膀的小鸟只有被鸟妈抛弃的份，那他只能等死，和小时被抛弃的他一样。见女孩情绪沮丧，他转移话题，疑惑他为什么要那么做。原来他在旁边目睹了一切，但你直接阻止他们不就好？你不是百里世家双胞胎的表妹吗？那两个魔王怎么可能听他的？但他也没必要告诉初次见面的人家里情况。我的哥哥们很争强好胜，如果我出面阻拦反而会适得其反。可听到争强好胜四字，男孩忍不住捧腹大笑，搞不懂这个神经病在笑什么，便直接吩咐回家。不料病娇却喋喋不休，一路纠缠。但让侍卫为难的是小鸟怎么处理，把它放回草地上吧，就算将它送回鸟巢，它同样会死，反而可能会因为他们的举动导致鸟妈妈一同放弃其他小鸟，而他也照顾不了它，毕竟他连自己都照顾不好。我可以治好它的翅膀。听此，恋宝目光陡然转向男孩，你终于肯看我了，我还没自我介绍吧，我叫石佳宇，是石太医的远亲，不久前才来到这里。病弱废柴意外觉醒，武力值收割一众，男主成了温柔强大白月光，其中腹黑绿茶小狐狸最为意难平，不知对方隐藏皇族身份的恋宝，还疑惑太医是这么赚钱的职业吗？亭台楼阁满园春色，女孩的喜爱小茶壶尽收眼底，看来你很喜欢牡丹，一语道破心思，让恋宝惊讶她的敏锐。如果你想要，我可以摘几朵让你带回去，耀眼期待使她都不忍心拒绝。可她不明白对方为何对她如此友好，想积累人脉应该也不会找上她这不受宠的废柴，却猛然看到爹爹的宝马。我父亲也在这里吗？小茶壶先是一愣，而后欲盖弥彰，他不在，隔太远女孩也看不清，只能放弃探究。二人一起去往男孩住所，可他怎么肯定父亲不在这里呢？我和他都是刚来这里啊。片刻后，鸟的断翅被小茶壶固定住，但不断时间才能知道恢复怎样，那就麻烦你了。女孩说完，身上再次散发孤寂无缘气息。见此，小茶壶转移话题，你为什么不养他呢？而女孩前世养的动物都死了，不是被双胞胎不小心弄死，就是无缘无故死去。可他不可能跟陌生人说实话，你会医术应该能看出来，我连自己都照顾不好，又怎么能照顾受伤的小鸟？可百里世家不缺侍从吧？一句话堵得说谎恋宝无语凝噎，惹得小茶壶哈哈哈大笑，擦着笑出的眼泪道，你不必撒谎，一看就是知情模样，让恋宝火大。不过他既然知道反而更好，他也不用再装彬彬有礼编造谎言。于是沉着脸提醒，所谓家丑不可外扬，再说我们今天才刚认识，言下之意便是识趣别再追问。可突来的变脸白切黑属性让男孩更开心了，我莫名觉得我们能成为好朋友。坐在回程的小汽车上，恋宝还一脸恍惚，他最后还是收下了男孩送的牡丹。石佳宇是他前世没见过的人，就连小说中也不曾提及，但他好像不是坏人，甚至怕花损伤贴心装在盒子里，他已计划好，一朵送父亲，一朵放在自己房间，剩下的做成香囊送给口嫌体直的傲娇爷爷。可刚来到家门口就听到一阵嘈杂，头戴白纱的黑袍男人被两个门卫拦在门外不让进，快滚，别逼我拖你出去。听此男人杀意沸腾，如果你有这个本事大可一试。但一旁的恋宝犹如晴天霹雳，南宫丸怎么在这里？对方是十大世家之一的南宫世家少家主，也是男主南宫龙青的父亲，更是自己父亲的好友。另外父亲是因为他才死，可爹爹具体死亡的原因原作却没写，但这么厉害的人怎么会被堵在家门口？为改写美强惨爹爹的早死剧情，他扮猪吃虎意外开启后宫团，怎料男主父亲却最先被搞定。女孩疑惑南宫世家少家主怎么会被拦在门外，可一旁的门卫压根不想他插手，气得恋宝侍卫刚想说出男人身份，就被南宫丸的传音打断，你别多嘴，反而考验起好友女儿，说明自己有请帖，但门卫就是不让进。见一旁侍卫郁闷说不出话，便知道南宫丸不想让人知道他身份，于是接过对方的请帖，虽没写说姓人，但确实是父亲的笔记和印章，小大人般的让他请进，惹得男人突然想笑，可门卫依旧借口在课堂没位置不让进，见此就知道其中必有猫腻，而一刚少爷外出了，所以也不让他们去少爷住处，看来父亲果真去了石太医家，但男孩为什么要骗他呢？侍卫急忙提出他去找少爷，而男人也趁机让女孩先回去，他独自在这里等，我陪你一起，父亲的客人就是我的客人。百无聊赖的南宫疑惑对方手里的盒子是什么，恋宝打开话匣子说了今天的际遇，还分享了每朵花的打算，可爱模样骗的男人想生个女儿，但滔滔不绝的女孩却想起了南宫来的目的，他是为了父亲的生辰而来，对方特意带的礼物却被父亲固执拒收，二人爆发了剧烈争吵，说不定父亲就是因此而死的。想到这，他红着老脸卖启蒙，叔叔，您是我父亲的朋友对吧？既然您来了就是缘分，您会给我父亲送礼物的吧？因为太过在意，尴尬的画风都崩了，怎料南宫却发出震耳欲聋的大笑声，看着笑出猪叫的男人，恋宝不知所措，我说错了什么吗？活了这么久，没想到我会在百里世家大门前遇见强盗，瞬间让恋宝羞耻到冒烟。可男人也来了逗弄兴致，如果我送他礼物的话，那你为我做什么呢？你说你要制作香囊，那给我也做一个吧。绣活不好的他涨红着脸推脱，然而男人就是不松口，逃不过的恋宝只得破罐子破摔，那就算父亲拒绝了您的礼物，您也保证不会生气。得到承诺的他这才答应，小巧玲珑还带着奶标的脸蛋让男人忍不住手痒，却被一道声音打断，什么呀，那个废物怎么会在这里？说话的正是下学的双胞胎。见此，女孩眼中一片冰冷，在南宫丸面前找事是疯了吗？还是他们没认出对方？看到女孩怀中的花盒，恶劣二人组又开始挑事，打开我看看，得知只是花，两人依旧不依不饶，给我一朵，我觉得可以送给丽丽，今天丽丽生病没去学堂，
你该不会连朵花都舍不得吧？表哥百里明也打起圆场，恋儿，丽丽不是你堂姐妹吗？有好东西就应该分享啊。被三人逼迫，他只能让出自己的那朵，可双胞胎却故意没接住，将掉在地上的花踩得稀烂，还倒打一耙，是女孩不会好好给，气得一旁的南宫丸杀人欲望飙升，在他即将暴走之前，女孩啪一声关上盒子，连盒递给对方，拿着，不是说要给丽丽吗？只要盖好盒子，就算掉了花也不会被踩烂。以德之报还暗含讽刺，让双胞胎羞红了脸。色厉内荏接下盒子就无趣走人，不争不抢，外柔内刚简直和他父亲一样。等几人一走，男人却突然发难，实在不懂为何女孩要拦着他，您不是不想让别人知道您身份吗？聪慧体贴使男人一惊，可为什么他朋友的宝贝女儿竟如此坦然面对这样的对待？那真实情况应该比我听到的传闻更过分吧。意外及其一众正太变团宠，就连男主父亲都为他上演发疯文学，一人舌战群雄将人骂哭，原本为了给女孩出气，一拳就把人干飞百米远，鲁莽的处理方式却引起二人争执。可为了消除爹爹的死亡因素，炼宝佯装志同拉架，请父亲不要过分责备南宫叔叔，为被女儿斥责过的爹爹不敢置信。南宫丸却憋笑到内伤，惹得炼宝顶着大红脸要求两人别吵架，乃至爹爹竟陡然将他抱住，你的脸色怎么这么差，额头贴额头真挚道歉，对不起，是我不好让你看笑话。他也已经将门卫处罚，可简单的减刑禁足却让南宫并不满足，见二人内心依旧意见不合，炼宝不再装白痴，父亲您不觉得奇怪吗？门卫明知无视南宫叔叔会受罚，为什么坚持这么做呢？父亲善良又温柔，对勾心斗角不感兴趣，可活了两世的他十分清楚，爹爹在武林中声望极高，他的朋友都身份不凡，是大伯和姑姑争抢的对象，他们肯定很快会以道歉为借口邀请南宫叔叔吃饭抢人。敏锐洞察力让男人玩味一笑，看来你并不傻呀。女儿被说傻，气的爹爹黑了脸，等炼宝疲惫睡去，南宫丸这才拿出万神医的脚牌，他象征着万神医的一个承诺，有了这个他一定会治好你女儿。为了不让好友推拒，南宫特意拜托他成为自己儿子的老师，可双胞胎却将炼宝的花扔了，心烦那个废物真是碍眼。但百里明却疑惑不安，炼宝身后的黑袍人到底是谁？听此双胞胎没丝毫担心，他能认识什么了不起的人？没心没肺的模样让百里明一阵头疼，毕竟总是他在给两人擦屁股，便提醒他们说话做事要注意分寸，双胞胎却左耳进右耳出，气得百里明一遍遍默念我忍，本以为是担忧太多，哪知夜晚父亲就邀请了两人。男人虽可惜前武林盟主没来，但能结识他儿子也不错，腹诽一刚竟想独享如此厉害的人脉，幸好他提前买通了门卫，为了体现自己的诚意，他特意说明将范氏的门卫赶了出去，并让他们永生不得踏入百里禁地，瞬间让一刚一惊，耳边又响起女儿说一点的声音，两人对视一眼明白了其中猫腻。不等发作，姑姑便来了，茶言茶语说着儿子们仰慕南宫丸，特意缠着要来问候一番，大伯也趁机一介绍几个孩子，几人没认出之前戴面纱的南宫，纷纷装的懂事问好，可见到欺负炼宝的熊孩子，南宫阴气沉沉想揍人，看不懂眼色的姑姑还在雷区蹦跶，听说您有个儿子叫南宫龙青对吧，他来还能和孩子们交朋友。南宫丸丝毫不给面子，龙青只和自己水平相符的孩子玩，虽尴尬儿子们被贬低，但他又气又急极力推销双胞胎，他们马上练到百里神功第三阶了，盯着两个心虚紧张的小家伙，他极具嘲讽意义的来了一句呵呵哒，气氛瞬间尴尬到抠脚趾，就连一旁的一刚都被惊到，大伯急忙打起圆场，一边拍着南宫丸马屁，一边说着孩子们真心练剑，如果您能给孩子们提些建议，应该会对他们有很大帮助。百里明也识趣配合着父亲开始请教，他沉默半晌，终究让好友先离开，明显支开的意图使一刚不安，可就连大哥也开始撵人，他只得不得已答应。看着亭台中的一行人，心中担忧，不会有事吧？而南宫丸从小就经历过各种拉拢，那些人无非是看中南宫世家的背景，不客气的撕开脸皮让大伯黑了脸。可这还没完，你叫百里里是吧？我问你一件事，你收到花了吗？立马知道此人是谁的三人慌了，爱擦屁股的百里明急忙暗示他收到了，牡丹真的很漂亮是吧？丽丽懵懂顺着哥哥的话说，那你收到的花是什么颜色？而只见过家中白色牡丹的丽丽自然回答的白色，激得南宫丸哈哈哈大笑，一听便知花没送到女孩手上，又陡然变了脸色羞辱百里明，听说百里世家的长孙明世里是个俊才，话未说完但嘲讽意味十足，比起吃饭您还是先管好家中事务吧，要是让大家看到百里世家这副样子，只会毁了百里世家主人的名字不是吗？看着面前的双胞胎，他也没放过，连朵花都拿不起的胳膊，竟妄想学习剑术，能拿得起剑吗？以后不要出现在我面前，你们这群没出息的家伙！一番话羞得双胞胎掉金豆豆，姑姑也气急败坏无语，这人是疯了吗？当事情传遍百里世家，侍卫的眼像开了闸的水龙头，愧疚他不在的期间，小姐就被双胞胎欺负了，女孩佩服又尴尬。南宫大神行动力绝绝子，却意外看到桌上熟悉的花盒，疑惑打开便看到红色牡丹，爹爹不曾言说的爱尽在细节，果然打听得知爹爹昨晚去了石太医家，感动欣喜充盈心间，他紧紧抱着花盒，迫不及待想见爹爹，可原本只是来感谢父亲，却碰到了意想不到的小茶壶。本想当天才爹爹的爹宝女，不料腹黑小茶壶却找上了门，还声称是女孩朋友，惹得爹爹惊喜万分，他家恋儿都有朋友了，于是腹黑狐狸堂而皇之进入了炼宝住所，气得女孩撅起小嘴，不解对方为何会来这，可小茶壶却答非所问，听说你要去南宫世家了，明显是父亲告知他的，让女孩一惊，爹爹连这都跟他说了，通知完后天时太医会来给他检查身体，便腹黑提醒他快点喝药，不想喝药的炼宝生无可恋，只能一边腹诽一边乖乖喝完，但你来这里就是为了转告这事吗？他到现在都看不透石家语，非要过来一趟也让
让他很难理解。毕竟只需拍视从传达一下即可。怎料男孩笑容灿烂，我不能专门过来见见你吗？此话一出，练宝大脑宕机，他还一脸伤心表示，因为我还是第一次交到朋友。惊的练宝冷汗狂飙，这小子怎么回事？他们什么时候变这么亲近了？可让他震惊的不止如此，小茶壶还特意带来一株牡丹幼苗，听说你的几朵牡丹都被弄坏了，所以送你一株树苗，随时都能欣赏。丝丝暖意爬上心间，可他不懂石佳宇为何对他这么好，虽然很感谢对方，但他深知双胞胎不会放过幼苗，侍从们也不会照顾好他，甚至他马上还要离家一段时间。熟悉的哀伤让小茶壶心疼又不解，你不喜欢吗？被误解的练宝立马表示喜欢，为了让女孩更开心些，那你也会喜欢这个吗？其实在来的路上，我看到一件很有意思的事情，而这边爷爷的手摆烫，底下结结实实跪了一圈人，姑姑恶人告状说着不能放过南宫丸，仗着南宫世家少家主身份就欺辱他两个儿子。心里门清的老爷子故意询问为什么南宫丸会这样做呢，姑姑面上桀骜声称不知，暗中却在盘算。当时现场只有百里恋和南宫丸，而看门的都是母亲的人，只要咬死是他们二人在说谎就行。可计划赶不上变化，老爷子毫不留情询问那牡丹的事是什么情况，听此就知老爷子知晓了一切。但姑姑拒不承认是百里恋先说要给孩子们的，他儿子也只是和那丫头开个小玩笑而已，南宫丸插手无异于是小看我百里世家，嚣张态度气得老爷子差点心梗。与此相反的练宝却聪慧将堂哥百里明策反，命若废柴扮猪吃老虎，结果收割腹黑小茶壶变白月光，还计划策反温柔堂哥。面对没脑子又死不悔改的姑姑，老爷子直接给他三个选择，要么你滚出家门，要么将双胞胎送走，或者三人全部滚蛋。正争吵激烈时，练宝却来了，三人仇恨的目光瞬间将他包围，老爷子也凶巴巴无语，自己来就算了，还带个外人过来，藏在门后非要跟来的小茶壶尴尬万分。幸好老爷子也没多追究，反而疑惑练宝过来做什么，乃至他却介绍起小茶壶是他认识的朋友，在大庭广众下认可两人朋友身份，让小茶壶心中掀起涟漪。刚想向老爷子展示自己心得的花，不料花盆太过沉重，没搬起来，人还飞了出去，看得爷爷和父亲的心都提了起来。而练宝故意朝堂哥扑过去，惹得对方下意识连花带人护住，做完他就开始后悔，腹诽这人怎么往自己这边倒。果然他的举动直接将姑姑气炸了，百里明你在做什么？吓得堂哥脸都青了。练宝也看准时机，嗖一下窜到男孩身后躲藏，摆明一副被姑姑吓坏的模样。堂哥也不是傻子，瞥向前方的老爷子，见对方明显被姑姑的威胁气得快发飙，他识趣一把将女孩护住，这是保护练宝才是正确的选择，而这也是女孩的计谋。可见此的姑姑却要疯了，竟敢当着他的面帮那个臭丫头，生怕女人激动说出不该说的话。大伯直接点了他的睡穴，比起之后要花很长时间哄好妹妹，现在更重要的是稳住老爷子。见儿子又道歉又认错，老爷子无奈不再追究。可练宝深知爷爷对家人很心软，现在看似姑姑一家被赶走，可过几年他们肯定会回来，那这种惩罚简直无伤大雅。于是他说着自己没事，还开心多得了一盘花。而明哥哥本就跟双胞胎关系很好，所以更不好意思去阻止他们。听得百里明心中感动又复杂，希望爷爷不要太生气，毕竟明年花还能重开。一番话既体现了自己大度，又帮堂哥求了情。虽老爷子依旧凶巴巴，但他目的还是达到了，乖乖跪在爹爹旁边承受老爷子的余火。可拉拢百里明，离间姑姑和大伯关系的目标已然达成。废柴病秧子首次黑化发威，意难平小茶壶却无条件鼎力支持，明明是双胞胎闯祸，竟将百里明打得手心通红，委屈的要死，还看到穿情侣装的二人。乃至小茶壶只是受人所托，拿来智商药膏，手心传来的刺痛让他更加不爽。双胞胎要等姑姑做出决定后处罚，可他不仅被禁足半年还被打，这要让他怎么跟朋友们解释说做了卑鄙的事才被罚吗？但他也没想到双胞胎会把花踩烂，正委屈的不行，就被一声哥哥打断。练宝大大的眼中写满担忧，贴心为哥哥擦拭阴疼渗出的冷汗，瞬间将百里明感动哭了。他的感谢声却让双胞胎震惊，一直以来都是我不好让你见笑了。想到练宝还为他辩解求情，便提议和女孩以后好好相处，可这一承诺却让双胞胎炸了。百里恋都害得他们要被赶出家门，绝不允许表哥的叛变。听着二人剧烈的争吵以及双胞胎的肆意辱骂，练宝眼神冰冷却透着孤寂，将一切尽收眼底的小茶壶心中泛疼，故意弯腰凑到他跟前转移注意力，我们走吧。可争吵的双胞胎不打算放过他，你早就知道了吧，明知那人是南宫丸却故意不说，所以才乖乖把花给他们。见女孩回身，小茶壶担忧练儿，乃至练宝轻轻勾起唇角，一阵特殊的声音只传进双胞胎耳中，没错，我知道那是南宫少家主。石佳宇也神色冷厉为女孩掩门，仿佛不论练宝做什么他亦会帮他，特殊的传音还在继续，那又怎样呢，一向无害的眸子竟是戏谑，我让你们猜牡丹了吗？惊得双胞胎石化当场。等一离开主院，石佳宇就阻止了女孩前行，不仅没内力的他是怎么做到能传音的，被小茶壶拆穿他也没有慌张，主打一个字装傻。可下一秒腹黑狐狸就慌了，只因练宝的鼻血缓缓流下，一切有了答案，难道你使用了先天之气？那是人生来就有的元气，
前世他为了习武博览群书，终于在一本禁书上学到像使用内力一样运用先天之气，而聪明的狐狸却明白这就是他使用传音后的副作用，更知道先天之气被用尽生命就会消亡。对方的敏锐让他心惊，难为情推开小茶壶的手，只要你不乱动我就不再追问。炼宝精准备拿捏，一秒便关任他擦拭，可小茶壶的睿智不止如此，我知道你在想什么，你想通过百里明离间你姑姑和你大伯的关系吧。听此炼宝瞬间眼神警惕危险，别这样看我，我会替你保密的。但他同时也提出一个请求，哪怕去了南宫世家看病，你也要经常给我写信好吗？未来收割一众男主的废柴病秧子，开启觉醒武力值的主线剧情。虽对外宣称去南宫世家，实则先去找万神医治疗丹田，前世这个绝佳机会从眼前溜走。他下定决心今生不再错过，思索时就被熟悉声音唤醒，竟是敌对堂哥前来送行。可看着对方憔悴的脸，炼宝惊了，想来最近姑姑一家没少折磨大伯他们，看来离间计初步有了成效。百里明见想找的人不在，于是叮嘱炼宝一路小心后，便让他帮忙转达对南宫丸的歉意。滔滔不绝一大段，听得炼宝头都大了，却在对方递过作为传话的谢礼后，小财迷立马支棱起来，好，我会帮你转达的。片刻后几人就踏上了路程，不愿浪费光阴的炼宝决定做南宫丸要求的香囊，可嗅了几坨不知名物种后，炼宝终于支撑不住，他晕车晕得快死，迷迷糊糊间就看到爹爹担忧温柔的眉眼，温和的内力自头顶传输进身体，爹爹柔和安抚的声音响起，不必在意，睡一会吧。等再次醒来已过去好几天，可掌心传来的温暖还在继续，原来爹爹一直陪在他身边，片刻不歇地为他用内力调理身体，瞬间一股热意涌上眼眶。见女儿醒来，他柔柔一笑，怕她身体未恢复，便提议让人将饭送到房间吃。我要下去吃。面对女儿的坚定，他虽不解，但还是公主抱着炼宝一起下楼用餐。听今天又要吃粥，炼宝装起小可怜撒娇，我想吃包子。期待的小模样让爹爹完全招架不住，只能妥协点了一堆他喜欢的。一向腼腆的炼宝这次十分社牛，向店小二炫耀起爹爹的剑术牛掰，成功获得对方好笑提醒，就算这样也要小心，最近经常有孩子失踪，而这也是炼宝执意下楼的原因。小说中原本就发生过这件事，这也是导致前世的他没能得到万神医救治的原因之一。穿成丹田破碎的废柴病秧子却是天才爹爹的掌中宝，就算听闻有小孩失踪案件，炼宝也不怕，因为父亲一定会保护我。满满父女情让刚来的南宫丸有些吃味，但还是一脸严肃补充，已经有40个孩子失踪了。见爹爹眉头紧皱，炼宝没有意外，毕竟前世父亲就因这件事苦恼，万神医神出鬼没，随时可能会离开，为了炼宝他们必须立即启程。可碰上孩子失踪案，以父亲的性格很难做到视而不见，深知好友个性的南宫丸提醒我们不能拖太久，不想女儿担忧，便准备支走他商谈。可炼宝下楼就是为了了解情况，只能装作幼稚孩童卖萌，我一个人待着会害怕，惊得南宫丸尽数将茶水喷出。无语女孩刚才还说不怕来着，炼宝只能使出浑身解数撒娇，有父亲和叔叔在身边我才不怕。成功让抵挡不住的男人心软，怎料背着长枪的男子突然出现，向南宫丸打起招呼，而对方正是十大世家之一的岳家次子岳仲海。意外看到一刚前辈也在，激动的男人一蹦三尺高，却在看到可爱炼宝后被征服，爱不释手抚摸女孩头顶，喋喋不休问东问西，惹得醋王一把将他咸猪手拍开。得知炼宝是前辈女儿，十分惊奇，好奇一刚前辈是什么时候成亲的，瞬间让气氛冷场。无奈的南宫丸只能转移话题，疑惑他怎么在这。原来武林派了他们这些后起之秀来寻找失踪的孩子，他们团体一共有4人，不像武功高强的一刚前辈都是独自行动。边说边不忘逗逗小孩，你父亲很厉害吧？说着又想起什么，急忙打了个招呼就跑，回来就多了串糖葫芦，笑意融融送给炼宝。家中有6个弟弟妹妹的他，最会照顾小孩子，确实看着两辈子都没吃过的东西，炼宝陷入呆滞，小心翼翼一口咬上，酸酸甜甜的滋味就让他幸福上了天，开心地到爹爹眼前分享。父亲，你也尝尝。男人乖乖听话，就着女儿的手咬上，太过甜腻的味道虽不对他胃口，但还是昧着良心夸赞好吃。其乐融融的模样使醋王黑了脸，只能将脾气发在罪魁祸首上。喂，我的呢？你害得我连晚饭都没吃，没买我那份吗？吓得岳仲海急忙赶去补救，幼稚模样看得爹爹无语，看懂的炼宝却十分贴心，叔叔你也尝尝。得偿所愿的南宫丸张口一大颗草莓就进了嘴巴，等院种拿着糖葫芦兴奋赶来，就得到你自己吃的答案。两人鸡飞狗跳的争闹，看得二人好笑又温馨。片刻后，岳仲海就带着一家三口来到他们后起之秀临时驻扎的地方，意外成了男主们的白月光，他却扮猪吃虎，一心只想宠爹爹。当男人带着一家三口来到驻扎地，所有武林后起之秀都惊了，两位偶像竟出现在他们面前，隐从门副门主更是误以为二人前来相助，激动讲解起孩童失踪案件。原来最开始只是小乞丐消失，后来上升至平民家孩子也陆续失踪，目前已有50人消失，导致人心惶惶。正当气氛凝重时，其他调查成员接连回来，见到两位赫赫有名的前辈，无一例外都激动红了脸，能和前辈们合作是他们的荣幸，被误会来意的爹爹唇瓣紧抿。炼宝见此便知他心中的纠结，帮还是不帮，南宫丸却直接断掉好友顾虑，道明他们只是办事经过这里，看情况靠这几位晚辈似乎能解决这件事情，爱女心切的爹爹只能违心附和，我们这就要走了，说明要带炼宝去治病，无法在此耽搁太久。与前世一样的结果让炼宝无奈，爹爹依旧为他违背了信念，短暂的骚乱后众人都表示理解，而且这本就是他们的任务，怎料二人刚准备走，炼宝却抓住了爹爹衣袖，我没关系，解决完这件事再走吧，这不是普通的失踪案件，
而是魔头所谓的杀人事件。前世的岳仲海为此而死，其他人武功被废，艰难捡回一条命。听说父亲从不对弱者视而不见，我一直以您为榜样，想成为您这样的人。但如果着急为我治病，而对有难之人置之不理，那我今后没法再说想成为像您这样的人。可这些只是借口，更重要的是他不想爹爹后悔。前世万神医虽看了名牌，但还是拒绝了父亲治病的请求。本就因没救人而自责的爹爹更加难过，父亲只违心过一次，却让他此后只能在他脸上看到后悔二字，气得暴躁，完完框框捶胸。一溜群众被吓得不敢说话。可以正直大义为准则的父亲却明白，女儿只是想让他安心顺应心意，他为有这样懂事善良的女儿骄傲。拿二人没办法的南宫丸气坏了，你们父女俩别后悔。说完便无奈摔门走人。留下的炼宝夜晚却被嘈杂声惊醒，出门就见外面夜火通明，正不解发生了何事，就听有人说后起之秀中的北川死了，瞬间让炼宝如坠冰窖。前世事件爆发并没有这么快，难道是因为父亲和叔叔留了下来？想到什么的炼宝陡然一惊，焦急询问南宫叔叔去哪了。而这边的几人还在查看北川死亡原因，竟发现没有打斗痕迹，对方却从正面被一击毙命。经验丰富的南宫丸立马猜出他是被熟人所杀，对方特殊的伤口也让他觉得分外熟悉。听南宫丸说见过类似伤口，身旁的一人猛然变了脸，趁唐门唐小龙没反应过来前，一脚踏出就向对方袭去。幸好被发现及时的南宫丸大力推了出去，而袭击之人正是看似良善的副门主。所有人更是发现自己内力全无，命悬一线。一向专注宠女的女宝爹首次展现实力就震惊了所有人，面对突然背叛的副门主，内力全失的南宫丸竭力抵挡。刚想帮忙的二人也发现不对劲，他们内功都用不了了，眼瞧散功毒已经生效。副门主猖狂大笑，好心解释来的路上他将要下在了水囊中，说完便准备逐一虐杀，却被唯一仅剩内力的唐小龙阻止。因唐门擅长用毒，怕对方发现便没朝他下手，对方运气也好没被他一击杀死。趁副门主愣神，二人也发动攻击，怎料男人一记隔山打牛，就将两人打得双双喋血，躺在地上生死不知。唐小龙的暗器袭击也被他一一躲开，眨眼就直接冲到众人面前。正命悬一线时，一道剑光裹着雷霆之势冲击而来，剑刃的锋芒直指副门主。两方力量相接的一刻，狂风骤起，吹得人睁不开眼。而来人正是一袭白衣的天才爹爹，平时温柔的眉眼泛着冷意，冠绝天下的锋芒显露无遗。对他的到来，副门主恼怒又吃惊，又怎么会来这里？可这才是爹爹想问的，那张脸都被他一分为二的人，为何还顽强活了下来？听此，丸丸才反应过来，这人是千鬼鸟，难怪尸体上的伤口他看着那么眼熟。见被人识破，他也不再伪装，骨骼的变换将衣服都撑爆后，一个肌肉虬结的刀疤脸大叔出现。厉害，你竟然认出了命！十年前他就是绑架孩童的魔头，武功高强，擅长山林作战，让前来讨伐的高手全部死亡。众人束手无策时，一位少年出现，弱冠之年就将魔头打得重伤而逃。但所有人都没想到，受那么重伤的人还能活下来。爹爹谨慎吩咐唐小龙先为南宫丸解毒，大胆举动让魔头倍感羞辱，在他的面前疗伤也太自信了。怎料任凭他拳风再快，始终被爹爹轻描淡写全部挡下，并分心引诱着对方向其他方向前进。如此轻松的战斗让众人震惊，擅长山林作战的千鬼鸟也发现不敌，转身就朝密林跑去，想变成有利自己的地形。丝毫不惧的爹爹顺势跟了上去，众人这才有喘息之机。岳仲海不再掩饰虚弱，一口血喷了出来。他们所有人早已身受内伤，幸好有前辈的及时救援，可进了密林的爹爹却失去敌方踪迹，对方躲在树巅之上蓄势待发。不料就算他神出鬼没，爹爹也能准确快速抵挡。见久攻不下，千鬼鸟开始攻心计。你听说了一件趣事，你女儿身体不好，其实是因为她是个废物。听此，爹爹没有慌乱，只是下手更重。一击过后，对方身影再次消失，四面八方都是他的声音，让人分不清位置。爹爹摒弃干扰声音，闭眼定位，成功挡下来去无影的攻击。偷袭不成，对方迅速消失，还不忘挑衅：“你的女儿能在这江湖中活几天呢？”而这正是爹爹的担忧心病。剑气瞬间一滞，老魔头立马抓住机会冲杀而去。去死吧！凌厉的手掌化成剑气划过爹爹脖颈，随之汹涌的鲜血染红了草地。告别一男瓶绿茶小狐狸，白月光女主首次遇上了偏执反派，可天才爹爹却命悬一线，险之又险避开致命一击，仅差 0.1 毫米就割破对方大动脉，让大魔头倍感遗憾，却在下一秒猛然察觉了危机，快速侧头躲过南宫丸的袭击。后方爹爹的长剑也冲到近前，反应之快的老魔头立马扭身躲开毙命一击，却依旧身受重伤。见势不对的他立马跃起开始跑路，同样受伤的爹爹只能嘱咐南宫丸前去追击，但逃跑的老魔头却十分疑惑，百里一刚为何会救援得如此及时，而改变这一切的功臣炼宝却被当成仙女般崇拜，男人振振有词夸奖她是神女的模样，使炼宝尴尬又无奈。原来熟知剧情的他察觉南宫丸一行人有危险后，只能胡编他在梦中看到了未来，撒泼打滚让爹爹去救人。虽那幼稚举动仍让他脸皮发烫，但也庆幸自己那么做了，才能救下周围这些活生生的人。气氛正好时，却忽闻爹爹回来了。白衣飘飘的男人虽薄绕绷带，可依旧挡不住满身仙气。见抱着木盒的女儿朝自己冲来，急忙一巴掌抵住对方不让近身，毕竟他身上现在脏兮兮的。而在南宫丸追击大魔头的路上，他们成功找到了魔头的大本营。听此的唐小龙十分激动，急忙追问被绑架孩子们的情况，但知道剧情的炼宝明白，那些孩子无疑
一幸免。怎料下一秒却听到意料之外的答案，有幸存者。说完，一个白发男孩就从二人身后出现，黑发黑瞳，眼下还有锈迹泪痣。见此的炼宝简直不敢相信，明明前世没听到有幸存者，更不知为何见到对方他的心就一阵阵发紧。幸好爹爹的出声打破紧张感，疑惑他手中拿的什么，原来这是月仲还给他买的甜点，献宝似的邀请爹爹一起吃。可闻着扑鼻而来的甜味，爹爹脸都绿了。见爹爹拒绝炼宝也不恼，顺势问起男孩要吃吗，但对方只是盯着他沉默不说话。想到男孩被绑肯定受过刺激，便尽量对他温和友好一点，于是拿起一颗塞进对方手中。这是很有名的小吃，你也尝尝吧。我叫百里炼，你叫什么名字？黑黝黝的眸子直勾勾盯着他，炼宝奇怪的心乱如麻。男孩瞥向一旁的爹爹，瞧他点头才收下。可见到爹爹脖子上的伤口，炼宝犹如拨开了迷雾，他终于明白见到男孩就升起的不是来自哪里，只因对方让他觉得脖子痒痒的，而男孩正是前世杀他的反派。